沃尔沃新款 V60 Polestar 上市，收 58.99 万。沃尔沃宣布新款 V60 Polestar 正式上市，官方指导售价是 58.99 万。此次上市的新款 V60 Polestar 将在全球范围内限量发售1500辆。在 V60 车系换代之际，它的推出或许标志着前一代 V60 Polestar 的终结。新款 V60 Polestar 将限量打造1500辆，其迎宾踏板和车身上设计有专属限量标识和编码，以表明其限量版身份。作为一辆高性能旅行车，新款 V60 Polestar 将新增碳纤维空气动力学套件，同时继续匹配品牌高性能减震套装。车内部分，新车还将继续配备 Polestar 专属运动座椅、运动方向盘、换挡拨片，同时智能安全系统包括探测车辆、行人、骑行者及大型动物的主动刹车系统，带跟车功能的自适应巡航、车道保持辅助，提升了车辆的主动安全性。